年度最大的秋季旅展，台湾馆由原住民的热闹歌舞表演开场，从16号开始揭开序幕，为期3天的旅展。来台南，不管是走山线、海线，还是文化线，总之来台南就不会脱线。台南市长黄伟哲率领旅游和休闲农业的业者组成台南队到新加坡参展，除了期盼提高来台南旅游的人数外，还亲自站在台南摊位前介绍知名特产兰花、火鹤花，以台南400为主题，把物产和旅游结合在一起，期盼能抓住新加坡旅客来到台南观光。不怕货比货，只怕不是货，你要是货就来台南当吃货。去年新加坡到台湾的人数高达46万3893位。近年新加坡旅客越来越喜欢来台观光，今年1到3月新加坡到台南的旅客人次相较去年同期成长超过30%。这次市府也配合旅展在新加坡樟宜国际机场刊登国际形象广告，期盼利用多元管道吸引全球旅客造访台南。 TVBS 新闻徐克成、徐玉敦台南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